关心流感疫情本来按算真正年了，才会大拖，即马煞提早。疾管署上新的资料，类流感的门诊急诊的人次，一礼拜拢总算的有113000外人次，会当讲是其中新增加79例流感动症头的病例，是入冬以来上界多。另外新增加2例流感死亡的案例，一个是咧北部60外岁，一个是咧南部40外岁女性，过去有慢性病，也佫有癌症的症头，因为无注流感预防针，疾管署就呼吁讲，就要赶紧做，安尼才有保护力。民众等叫号看医生，门诊出现袂少的患者，原本预估流感会伫咧春节的前后才会进入流行的高峰，无想到提早来报道。疾管署就表示，顶礼拜有2件死亡的个案。那2位后来也是检出就是感染了 A 型流感。那其中这位40几岁的女性是本流感季就是年纪最轻的。那她本身是有癌症的病史，后来也是因为这个并发肺炎的情形以及后续的这个并发败血性休克而死亡。根据疾管署的统计，敢若是顶礼拜全台湾类流感门诊甲急诊都突破113000外的人，增加79例流感并发重症，创下入冬以来高一个礼拜的新高。其中最近4个礼拜，总共发生83件流感族群的感染，地点出现伫咧学校上济。若这2件流感死亡的个案是有癌症甲慢性的病史。拢无来接种这个疫苗，医生提醒6个月以上未满9岁的囡仔，若是头一遍来注这个疫苗，让4礼拜了后，会记得来补注第2剂疫苗，保护力才有够。流感疫苗是不活化的疫苗，所以可以跟其他的常规疫苗一起施打。那可以，例如说，施打在不同的部位，轻微的呼吸过敏的症状是可以施打的。不过，如果担心的话，还是请医师评估。一直到5号为止，全台湾公费流感的疫苗接种数已经超过400万剂，也阁有190多万剂，嘛已经全部拢到货啊，会当来做。疾管署呼吁符合公费条件的民众，也是爱把握时间赶紧来做。记者综合报道。